佛法是重视孝道的宗教，在许多经典中都告诉我们要及时行孝。孝道是什么？一般人都知道，但是怎么做？一般人还是模模糊糊的。因为孝非常的大，可是又有一个道字，而道就是落实实践的方法。孔子在《孝经》里面已经把孝道叙述得一清二楚。如何来行孝道？我们先从孔子跟这个曾子啊两个在对话的时候，他们所谈论的。孔子问曾子说：“三皇五帝啊，有仁德之政，能够让天下太平，百姓和睦相处，然后再就是上下没有怨怼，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？”曾子他马上站起来，他说：“弟子没有智慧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”啊，孔子就继续讲下去了。他说：“就一个字而已。”他不知道说怎么办，那到底是哪一个字啊？原来孔子讲的就是孝道。孝道呢，就是我们呢、人的智慧的启发点，然后再来也是我们的自信的光明的出发点。所以孝道，如果人人能够行孝道，智慧会增长；人人能够尽孝道，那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自信呢，会光明。那孔子就由这个部分呢开始来做阐述，以后再来教总统怎么样行孝道，五院院长怎么行孝道，再来县市首长、部会首长怎么尽孝道，公务人员怎么尽孝道，还有一般百姓怎么尽孝道。那再来就是圣人如何用孝道来治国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君王如何用孝道来治国，那君王如何用孝道来推广。所以在这孝经里面呢，总共有18章，非常的简显易懂。孝经中孔子最后说了一句话：如果这个国家的百姓人人尽孝道，这个国家将没有天灾人祸。所以孔子与佛菩萨所讲的话其实是一样的，如果我们真的相信，就应该在家里好好的尽孝道。法治新闻赖龙学勇台北采访报道。